快点的。解放，我新写了一首超刺激的摇滚乐，听听吗？不听。闹，老刺激了。你听吧，说事儿。干啥呀？哎呀，我姐夫啊。我姐挺好啊。啊，你姐挺好啊。啊，我大外甥也挺好啊。大外甥挺好。你那车也挺好啊。车不太好。正好车不太好，给我，我给你整好。快，车钥匙呢？啥意思？又借车呗。哎呀姐，我都两天没开口了，你还用个又字？快快快快，旭子，那个今天咱就别开车了呗，你坐地铁行吗？哎，我买完车之后我天天坐地铁，我跟地铁可好了，快。他不行，我给你卡了。别，你别掏卡了，我坐不了地铁。怎的啊？你是不是扎人家这个？什么玩意儿？扎什么人呢？像我们这些搞音乐的，你能自己出门吗？我上回坐地铁，我这边抱个鼓，这边抱个吉他，后面背个键盘。安检的时候说什么也不让我进去，说我在地铁里卖唱，所以我就得开车。师傅，姐夫，你快点吧，我那边也着急。快，那个，你这不巧啊？怎么的？借人了？借谁了？我表哥吗？你表哥？他有车呀，跟你借。啊，他是有车，他不结婚拿我那车当头车吗？哎呀，姐夫，就你那七手捷达，你给人当头车呀？复古嘛，要的就是这风格呀。哎，姐夫，你表哥不早结婚了？这怎么？表哥是结婚了，离了吗？这不是回事儿。不借了，姐夫啊，行吗？啊，快回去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。呀，大鱼表哥，哎呀，好久没见了，刚才我们还唠你呢，你这唠啥来干什么来了？没啥事儿，我们就闲溜达溜达来呀。你不是说有事儿？有事儿？有事儿？啥事儿？你不刚新写的歌吗？你快听听。哎呀，我这音乐，哎呀，表哥呀，我这小舅子老管我借车，我真不想借他，你就说这车你借走了，行吗？那我不编巴吗？这玩意整的是编啥巴？我也不知道今天你能来呀。他要是把我车开走，我就把你车开走。哎哎，大旭，是来取车的呀？知道。哎呀，表哥，但我挺佩服你，就你长这样的还能二婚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这音乐。转啥时候离婚了呀？哎，你就说你离婚了，这不马上又要结婚吗？拿我车当头车吗？求求你啊！来，不应开玩笑。大旭啊，是离婚了呀？知道知道。哎，但是表哥，你看那表嫂那人多好啊，你用点什么玩意儿呢？我用点啥玩意呢？就是说啥你自己不知道吗？表嫂这人呢，这倒挺好。是呢，就是他这心眼儿啊，有点小。啊，每天看我们跟看贼似的。哎呀，走哪儿他跟哪儿啊，走哪儿他跟哪儿啊。那个表哥，真别说，这都小事啊，关键小毛病还不少。最可恶的，一急眼就揪我耳朵。哎，对，就这么揪的。你说不就是我颜值高点，我长得帅吗？是不是？就这还不能给他带来安全感呢？表哥，别说了，后面有人儿，有人你也得说呀。哎呀，你表嫂这人平时对我老好了，像阳光雨露一样照耀我，就像个小苗似的茁壮成长，把我从小到大一把屎一把尿落着大呀。哎呀，我刚才说这些，你不能生气吧？你猜猜呢？我猜啥玩意？猜呀！你猜，你不能生气，你会一笑而过。你再好好猜不能。猜不了了，大亮子，你过来，你整什么事儿？你们跟我解释解释。这事儿不怪我哥，就怪我，反正我没说清楚。亮子，你这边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带你哥回去了。你要再有什么事儿，你就给他写信的啊。哎呀，那个哥，你现在想回去吗？你看，你哥说他愿意。哎，是吧？走，慢点啊，表哥。走。姐夫，
我看他俩这是没离利索呀，是吧？以前是没离利索呀，今天往后估计是利索。还在这干啥呢？走吧，你赶紧走吧，我也过去一趟。这咋的？别出啥事儿啊？哎，不，你怎么就看我别扭呢？你老捏我干什么玩意儿啊？我一看你，我就上火呀！我姐夫，他上火喝金罐加多宝啊你！你这玩意儿可老败火了，你个来败败火。姐夫，我给你分析分析，是不是这么个事儿啊？他们俩今天吧没离利索，那明天那个婚呢就结不利索，结不利索这个车可能就闲下来了。我这么一算，这个车还得我用啊。他用不了，还有别人用呢。又谁用啊？你姐用嘛？我姐这车。喂，媳妇儿啊，还同学聚会呢，你赶紧快点，快回，马上回来啊！赶紧把车钥匙拿走，马上就回来取车了。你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啊，行行行行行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，门在那边呢。什么门在那边？我姐马上回来，我不得做俩菜给我姐吃啊？你可拉倒吧，你啥时候做过菜呀？哎呀妈呀，姐夫，我做菜老好吃了，你都忘了？我不学过美容美发吗？美容美发和做菜也不挨着呀，这，哎呀，怎么摊上这么个小舅子？咋还不回来呀？回来了，回来了，门也不锁。你咋才回来这么慢呢？人家同学聚个会，说你这顿催，你是不是就小心眼儿？啥心眼儿？跟那同学会没关系。你弟弟又来了，非要管咱家借车，你就借给他呗。那可是我亲弟弟呀、啊！你说你咋那么抠呢？咱俩不是说好了吗？我今天说啥也不能让他把这车开走，你不能再心软了啊！钥匙给我，我要用车。大点声！我要用车。你跟我喊啥？冲那边喊呢？我要用车，我要用车。哎呀，姐姐！哎呦我的妈，这真亲姐俩！你回来了，姐。做菜呢？可不怎么的，我给你整两个菜让你尝尝。哎呀，不巧，我同学聚会呢，就回来取个钥匙，我得赶紧回去了啊！快回去！姐啊，你外面同学聚会回来就取个钥匙，啥事儿这么着急呀？姐夫着急，我打好几个电话了都，我才喝两杯我就回来了。什么玩意儿？你喝酒了？两杯。你喝酒不能开车，你不知道那些名言警句都说给谁听的呀？啥名言警句啊？司机一杯酒，亲人两行泪，万水千山总是情，喝酒不开行不行？喝车不开酒，开酒不喝车，这都说给谁听的，姐呀？老公，我喝车了。你喝什么车？你蒙啊？我喝酒了。喝什么酒了？你不是昨天喝的酒吗？你今天哪喝了？今天没喝呀。啊、哦，我昨天喝的，今天没喝，我记错了。哎呀，你这平时都不喝酒，那昨天怎么喝那些酒呢？用啥呀？昨天你是不知道啊，昨天那是真高兴啊！就我考了六年那个驾照，昨天我过了科目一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你说就这事儿。值不值得庆祝？亲姐，你连驾照都没有，你拎个钥匙想开车，那违法呀，姐。这么说的，没办法，老公，我还没拿到驾照呢。咋说的这是？我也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我看我还是回去同学聚会去了。扯，太不值了，姐呀。等过两天我过了科目二，咱再好好庆祝。好嘞，姐，跟姐夫吃吧，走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你别走啊。好了，老公，慢走啊，姐姐。姐夫啊，这车呀，还得我来开吧。姐开不了，你也开不了，开啥呀？哎，不怎么，今天我这个车就开不了呢，你姐夫。啊？车卖了。卖了？啥时候卖的？刚卖的。卖谁了？你猜呢？我往哪儿猜去？你卖的车就卖他了。爱谁谁，谁来我卖谁。你再听一会儿啊。哎呦，这音乐。哎呀，您那快递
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你帮我个忙啊。什么事儿？你就说你是过来找我买车的啊，你把里边的人支走，我给你拿一个五星好评，听明白没？没听明白，但是冲您那五星好评，我干这事儿就啊，好听吗？哎呦，我这音乐呀，车卖他了，车卖我了，车卖你了？我姐夫这车卖你多少钱啊？他，您这车卖我多少钱？好车往上了，好好说。三千，这么大动静干嘛？我说高了呀，没高，三千，你把钱拿来，那车开走来，别，卖钱了这，哇，三千你卖他，你不卖赔了吗？赔啥呀，不少了。别，我给你往上提提价，啊，不用提，你别说话啊，哥们儿，三千不行，我姐夫那车皮毛老新了，一点刮碰都没有，知道不？有刮碰。我那车右后，我这咔开口，什么时候这事儿开个口？刚买一个月，你说出去钓鱼，刮那石墩子上，呲啦后边里，这车刮了呀，减500，2500。不，别瞎给价。你买车你不得看动力吗？对不对？我姐夫那车那家伙动力十足，一给油嗷嗷往前溜。哎呦那！那是以前，现在我那油门的干油箱里去也不爱走啊。又怎么的了呢？买半年的时候，你不说出去演出吗？这咔一下不开河里过水淹了。您这车淹了呀？那减签1500，什么玩意儿一千？我跟你讲，你买车你是不是得看这车信誉好不好啊？我姐夫这车这么长时间了，一个红灯没闯，一张罚单没。哎，这有，我这都快论斤了，这罚单了。他还有2张在车上没撕下来呢。我真得说你说你开车你这么不小心，你就这不就干什么？我开什么车？我净坐地铁了，这不都你开的吗？就冲这么一扣我罚单，我这价格还得减1000，要不咱们500。500成交，你把钱给我要这车开。咱们是你是不是疯了姐夫？500。没疯，车能开走就行。别，你还是疯了，姐夫。这么的，我不能让你赔了，我加100，我给600。什么600？你咋还没听明白呢，旭子？今天我这车我就没想借你，明白没？用什么玩意儿呢？旭子，我买这个车，你天天借，满箱油出去，油灯亮回来，油你不加吗？这罚单你也不交，我这地铁卡我都充4回了，你知道吗？单纯了，我太单纯了。姐夫，以后你的地铁卡就该我给你充啊。哎呀，你还是没明白，不是地铁卡。对，不是姐夫，我说错了，以后那个车呀，违章我去交，罚款我都拿，车我还给你修，油箱我都给你灌满。哎，等会儿，油箱不用您加满，我就想知道到哪儿去交款。哎，咱们在哪儿提？咱们在哪儿提车？这是不是太单纯了？你现在，我是找你跟我演场戏给他看的，你咋还没明白呢？进戏还出不来了？哎，我整个挺激动，我以为明天能开车送快递呢。哎，快去吧，啊，我五星好评，太高兴了啊！好了，五星好评，五星还行。姐夫，不好意思啊，就是那个我这车我不借了，旭子。姐夫这车呀，今天不是不借给你，我把车借给你是因为我信任你，得对得起我这份信任呢，是吧？你也遵守个交通规则，你这么开车，说实话，你开着我车出去，万一真出事的话，我得负责任。姐夫，别说了，知道错了不就完了吗？再说姐夫，我今天这趟真没白来，受教育了，我从现在开始有了一个自己的人生理想和目标了。啥目标啊？我得拥有一台属于我自己的车，因为我是个男人呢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支持。这么的，姐夫啊，你借我点钱呗。借钱干啥呀？买车嘛。你不说你支持我拥有我自己的车吗？你用我的钱买车呀？对呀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救命啊，姐夫，你怎么这么抠呢？你借我点钱能怎么的呢，姐夫？姐夫。